过，此刻有你，心真能温暖了。一起说着走着我的生活，与你交换故事那刻，我看着你等待，也很快乐。有多少人来过，多少人走了，也许真心才会让爱沉默，留下什么爱过。我现在看到金小鱼已经没那么抵触了，有时候回家看不到她，我还挺不习惯。她做菜还是挺不错的。对你来说，接纳变化是需要一个过程的。这10年来第一次接触新朋友，感觉怎么样？他还不是朋友。那你觉得什么样的才算是朋友？可以共同分担困难的人。那我们是朋友吗？我们现在也在共同分担着一些困难。不是，因为有些话我不能对你说。在友情中，坦诚、信任和分担都是必不可少的。而在你的内心当中，坦诚和信任，因为害怕受到伤害而无法建立。可以理解，我们慢慢来，不急。樊主任，这句不急，我已经听了10年了。有些人的伤痛，在一生当中都无法治愈。金城，我们是朋友吗？是。金城，谢谢你保护了我。我很想你。可是，我可能再也不会回来了。或许我想念的不是你，而是从前。那时的我还很健康，我们都很好。对不起，是我给你带来了麻烦。对不起，我没能保护你的周全。我们都会好起来的，对吗？也许吧。金城，我希望你会好起来。你应该拥有自己的新生活和新的朋友。我现在有了个新朋友，他叫金小鱼。一瞬间，场景仿佛是很久以前。你的衣衫，风吹起，定格成画面，似曾相识，忍不住你。钱总，这么巧啊！你好，我的实验室就在隔壁的中央医大。您这是感冒？最近流感是挺严重的，您平时出门还是戴上点口罩吧。我看一下啊，正好带了一包，就当是感谢青霭对中央医大的大力赞助。对了，林教授，我冒昧的问一句，你有什么好朋友吗？好朋友啊？你只在国内吗？金小鱼算一个吧，还有就是，我也是把钱总当朋友看的。我？是啊，您看起来就像个坦率善良的人，虽然平时面部表情不多。我姑且当做这是称赞了。行，那以后有空一起喝酒吧。我私下不喝酒。你看，我就说了钱总是个坦率的人，刚才只是客套，我平时也不喝酒。有空一起喝咖啡吧。好啊，那就努力成为朋友吧。
朋友，今天好像金小鱼之日。你是来见苏家凡吗？我是来看苏警官，但我真的不是小三。我朋友是器官捐赠协调员，不信的话，你可以问他。孩子的事儿你知道吗？你这样的我见多了。哎，我突然感觉对你有种莫名的熟悉感。敢问阁下从事的工作是？中学教导主任。教导主任？那请问教导主任在外面如果有了孩子的话会怎么样？不用如果。你都知道了？你以为我凭着一通电话就起了疑心？我早就发现他不对劲。暑假我去夏令营带了一阵学生，回到家里我发现许多漏洞，客厅里多了许多奇怪的卫生纸。奇怪的卫生纸？上面写着儿童专用纸巾。厨房里也多了一套儿童专用的餐具，上面有小孩磨牙的痕迹。头发掉地上也就算了，粘毛滚上也有，看来是常客。小姑娘，结了婚的女人是开了天眼的。你之前知道这么多，你都不说吗？我以为你是第三者，我本来想炸一炸。合着你那个泼妇样是装的是吧？如果确认了你就是小三，我可是当场就能揍你的。哎呦，我好怕怕呀！不知道我女朋友哪里得罪你了？现在狐狸精的质量都下降到这种地步了，就你还海王？小天斗，你怎么来了？这用不着你，往边站着就行了。真的不用吗？今天可是你负责之人。杀鸡焉用牛刀？快快！我是不怕打架，真打起架来我也不怕。但是我想，你应该是个聪明的女人，你不会对那孩子怎么样吧？你见过那孩子吗？大爸爸，你要捐什么呀？大爸爸呀，要捐个眼睛。如果有一天大爸爸出事了，大爸爸的眼睛就给你，这样你就能看见这个世界了。这就是为什么你先生在危机时刻打给我的原因。他算盘打挺好，人已经这样了，就算他做了什么对不起你的事情，他已经受到惩罚了。可是孩子是无辜的，你能不能？不能。文主任，我刚才是不是不应该说那句话？哪句？孩子是无辜的。秒准时，可能是准星天了。将我朝下的话，就能复原哦。哦，看见门了。哎，这种感觉。小云呢？不知道，有可能在实验室思考人生吧。今天我去二院接她，正好遇到那个警察的太太把她堵住了。堵住了？嗯。哦，对了，那个苏太太还把她当做小三呢。啊？总之一句话，女人结了婚真可怕。别担心，没人会嫁给你。哦，那她还好吗？她呀，不太好。但是只要你微信找个红包，我就可以告诉你哄女朋友的秘籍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那你先给我试试看，我看给你转多少钱。我这招可是百试不爽，懂我意思吗？喂，少爷，你偷按石妮的付学费啊！少爷，少爷！虽然我见多了生死离别，但还是觉得苏警官有点可怜。不管他人品怎么样吧，他毕竟是在追犯人的时候出事儿的。器官捐赠是他最后的遗愿，为什么连死都不能化解恩怨呢？你回来了。听咱家大橙子说，怎么接你的时候遇到苏太太了？你别提了，
私生子的问题暴露了，他老婆可能事先就知情，不过是在死后实锤了。这下子器官捐赠彻底没戏。哎，过来。哎，你可不可以把苏家凡的医疗报告给我？这是患者的隐私信息。不是，你不是他的主治医生嘛，对吧？你就当做无意间听到了这个消息，然后跟一个没有利害关系的人聊到这儿了。我拒绝。你就帮帮我嘛，真的，我太难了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哎，等，你等一下，您把扣子扣好，现在美色不管用。这是陈蔚兰的病人，万一出什么事的话，他怎么担得起这个责任啊？我不是也想解决一下特效药的事情吗？你有空想这些，可以想想怎么样可以让那些人签那个捐赠书 ，OK？ 我有办法。什么？我就在大半夜的时候，然后潜进去，然后就……我只是觉得，人都快死了，天大的恨也该消气了吧？但是有些关系啊，越是这样，越容易憎恨对方。哎呀，我太难了。要是我发现我快死的老公是个渣男，我肯定不会去翻这个茅坑的。人都死了，器官捐了，过上新生活，美好的事情才该回忆，这些都不配，你知道吗？哎，我问你啊，你知道婚姻意味着什么吗？生孩子。还有呢？如何生孩子？我今天啊，就给你上一课吧。我告诉你啊，夫妻关系是这个世界上最微妙的关系。两个人没有血缘，却要制造血缘；两个人关系最亲密，可是呢，要随时面临对方的背叛。在婚姻中呢，时间可以忽略不计，因为10年、20年可能不及一瞬，但一瞬间，往往又会触及一生。苏家凡在这儿。你怎么出来的？当然是走出来的。那这个西瓜拿回去给大家吃。你干嘛？吃西瓜呀，拿。就这么吃啊？拿回去得分内帮货，我才不乐意呢。就咱俩吃。你们封闭式训练还得多久啊？整个暑假都出不去了。哎，你出来的时候没有被老师发现吧？反正被发现了，他也不一定跑得过我。吹牛。你选择了婚姻，就代表你选择了要把自己所有的私密分享给对方。这种事情虽然你可以和你的朋友做，但他们没有办法延续你的血脉。你和你的另一半拥有共同财产，也就意味着你选择了什么样的婚姻，就代表你拥有什么样的未来。你这也太俗了吧，俗不可耐的男人。等我休假期批下来了，咱们就去拍婚纱照。得了吧，等婚假批下来，咱们去度蜜月吧。婚礼都不想办，太累。那可不行，结婚是一个男人这辈子最幸福的事。我要帅帅的娶你，让全天下的男人都羡慕我。苏家凡，你要死啊！苏家凡，你去死吧！所以在这种时候，如果面临到了背叛，除了憎恶对方，更多的其实是憎恶自己，因为这就是对自己全面的否定和践踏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先不说苏警官在这段爱情中他是不是渣男，可是他在抢救的时候突然醒过来，还跟陈蔚兰说一定要把眼角膜捐给他儿子，代表这个事情对他很重要。
我只是替那些病人着急而已，因为我太理解等死的绝望了。他可能当时和你一样，就是一心想着救人。对，我也不能强人所难，我也不能道德绑架。你知道就好。那怎么样？要不要和我配合一下？什么？我帮你搞定家属签字，你帮我搞到苏警官的医疗报告。我真的很想知道车祸那天到底发生了什么，所以医疗报告上面会有具体细节。不行。不行。你如果没有我的话，你是搞不定家属签字的。那也不行。你不信是吧？不信就试试。大赌啊？赌就赌。文心，文老师，头发扎起来。没带。下次注意自己的仪容仪表啊。好。老师再见。文老师。怎么着？第三者都找我单位来了。我要是小三的话，肯定分家产吧。我现在着急上课，你有事吗？还是那个器官捐赠。再见。哎，文主任，文主任。你是他们队里最新来的，比起老刘他们那帮老油条，姐姐更信任你。你跟姐说实话，你见过那女的吗？嫂子，我真不知道你说的什么女的。再说苏队的事，我一个小屁孩哪知道？那嫂子想让你查点东西，你愿意帮我吗？嫂子，我不可能干违反法律的事儿。您让我查公民信息，我不能干。我都没说呢，你怎么知道什么事儿？之前您让刘队老周他们查，他们不查，不是因为他们想包庇谁，而是这是违反规定。对不起，嫂子，我无能为力。嗨，你已经招我烦了，你知道吗？但我还想再努力。林先生的器官起码能救4个人。接受移植的人知道他拿了一个渣男的器官吗？捐赠人跟被捐赠人之间信息是保密的。但我是不会让他得逞的。至于他的那个私生子，最好一辈子看不见。器官是需要配对的，就算是亲生父子，那也有不成的时候。你要是再废话，我可就说难听的了。哎，小姐姐，你听我说，完了再走啊！虽然呢，以婚姻状况划分女性不太好，但我还是要说，小丫头是斗不过已婚姐姐的。为什么？我不服。连结婚都不怕的人，还怕什么？张主任，患者怎么样了？暂时脱离危险了，但是情况还不容乐观。你们去找家属吧。谢谢张主任。苏警官又抢救了。感觉人生都灰暗了。林教授好帅，活着好幸福。你这人生态度是不是转变的有点仓促啊？小鱼，你怎么来手术室了？有钱探班。林教授，您今天来干嘛呀？带我们实验室的主刀医师过来开会啊。这不是一旦他签了同意书，就证明在1天之内要有4台器官捐赠手术。4台。行了，你们俩别太心急。咱们现在能做的，就是哪怕他在最后1秒签字，也要确保他们一切准备好。医护工作者万岁！就这么说。同志们，正房大少奶奶来了，做好准备。OK。这位就是患者的太太，跟他先生的关系特别复杂。我之前告诉过他私生子的事情，结果他竟然事先知情，而且还装泼妇诓我们，不好对付。什么意思？就是患者的私事把我们俩卷进去了。没事，交给我。傻白甜和狐狸精
这是什么组合？打起架来您吃亏的组合。哟，我要是不签字，你还能揍我？你好，我是器官捐赠协会的负责人，能跟您谈谈吗？换新人谈判了。这边请。您这边请。你们怎么来了？我们专程过来接你回家啊！真的假的？你们是来刺探军情的吧？不要低估我们的爱，我们是专程过来接你的。行，那咱们走吧。哎，等一下，说的是圣诺，再等一会儿。最爱会消失的，对吗？你不是志愿者吗？你怎么不进去啊？我既不是医生，也不是什么志愿协调者，我没有资格在医院待着，更没有资格跟他们家属协商。那要这么说的话，之前去人家学校，那算是骚扰喽？你走，再谈我们感情就要破裂了。等一下。我不签，我就是不签。温小姐，我希望你能再考虑一下。这位医生，我最后说一次，你们要是再逼我，我就把他爸妈打发回去。下次再抢救的时候，我这个唯一在场的家属就拒绝签字。林教授，你也别灰心，这世界上最艰难的事情，就让女人说“我愿意”3个字。那我先去准备了。要不然咱们找苏警官的父母聊聊吧。我找二老聊过了，他们尊重儿子的意愿，但是还是得儿媳妇来签字。而且他们暂时还不知道感情破裂的事情，要是私生子的问题暴露了，指不定闹出什么狗血大剧呢。说的也是，如果他们知道有孙子的事情，肯定会把他们接回家。天哪，不敢想。你还会再努力努力吗？我再想想吧。那我先走了。我现在带回去，你看看情况。Yes, sir。我觉得人类是世界上最有感情的动物，我不相信有人会这么绝情。有些人就是喜欢把情绪放在心里，看来你们已经走到死胡同了。唉，你是不知道，结了婚还发现外面有女人有多么的可怕。这个时候短命就是好事，不必经历一些无聊的悲欢离合。我宁愿用那些无聊的悲欢离合换我20年寿命。怎么样？你要和我交易吗？我志愿献身医学，热爱祖国，忠于人民，恪守医德，尊师守纪，刻苦钻研，孜孜不倦，精益求精，全面发展。我决心竭尽全力除人类之病痛，助健康之完美，维护医术的圣洁和荣誉，救死扶伤，不辞艰辛，执着追求，为祖国医药卫生事业的发展和人类身心健康奋斗终生。陈蔚蓝，你千万别往下跳啊！我跟你说，你别想不开，你医院欠你多少钱，我都给你补上。你千万别往下跳啊！你别过来，我要去死！你多危险啊！你往下跳！我要去死！你跟我一起去死！我不跟你跳，那么高，我跳下去，我要你整个医院都给我陪着。我逗你玩的。别说，这风景还真不错。那当然，我妈退休前是这家医院的急诊科主任，这个风水宝地呢，就是她找到的。她当年只要一有烦心事儿，就来这儿思考。当年我们家为了给我取个名字，愁的时候呢，她就来这儿。然后呢？然后你就叫了陈蔚蓝。没错。真好。那当然。哎，我听你同事一直叫你妈老陈主任啊，你跟你妈姓？对啊。
我爸和我妈当年就是在这家医院认识的。当时我爸是阑尾炎急救，我妈就是那个急诊医生，他俩一见钟情。然后呢，我爸为了报答我妈的救命之恩，他就以身相许。于是呢，我就跟我妈姓了。这么浪漫？对啊。你怎么了？我肚子有点痛。我给你推下去，你信不信？挺聪明啊。师傅，您找我什么吩咐啊？小鱼儿跟程蔚兰这2天正为苏警官这事儿烦心着呢，我也不好打扰他们。您是怕他怼您吧？这倒还问。作为您的亲生徒弟，我来帮帮您吧。又有什么馊主意啊？我从程蔚兰那儿打听了一波消息，我免费送您，您可以杀回去。小鱼儿知道会不高兴的。我听程蔚兰说，小鱼儿的男朋友是服装设计师。服装设计师？做衣裳的？做衣裳也是有等级的。你们家门口那叫裁缝，那青海大厦里那是设计师。他不会喜欢男的吧？拿小鱼儿当幌子？哎呦，师傅，您别瞎想了。我听程蔚兰说，那对小鱼儿可好了，可体贴了。人帅又有钱，有才华又专业，还对小鱼儿百依百顺。对。小鱼儿这点寿命，全换了男朋友了。文主任，你找我什么事？苏家凡正在办理一件违法买药的案子，你知道多少？你怎么知道？我看到他手机里有提到你和案子，你了解吗？我只是上报了一些情报，案情的事他没跟我讲，而且他出事了，案子也归别人管。文主任，器官捐赠的事不行，我是不会同意捐赠的，他也不能捐。你死了这条心。文主任，你刚才说他不能捐，这才是你不签字的真正原因吧？不是不想，而是不能。小三什么的，虽然你闹得很大，但是我越想越不对劲。你是刑警的妻子，查一个小三应该不难吧？你去求助司警官的属下，我听到你们谈话，他明明是个新人，你为什么不去找那些年龄更大、资历更老的人？我就不信这个时候他们还会再包庇他的小三。你给我一种感觉，你在虚张声势，你在隐瞒什么？苏警官虽然我们没什么交集，但是我的直觉告诉我，他是一个正派的好人，他根本不会做出什么出轨的事。我也不相信他人品上有什么大的缺陷。我比你更不愿意相信。我们是高中同学，相恋了8年，平日里朝夕相处的人，突然间变成另外一个人。你知道这是什么感觉吗？婚姻代表你要将全部私密分享给别人，当然你们也可以选择不做朋友，可是朋友却延续不了血脉，而夫妻则是可以拥有共同的后代。你在选择自己的未来，你要自信啊！你好。见过这种药吗？我虽然没见过，但我想我应该知道这是什么。你居然知道？他找到了证物，却没有上缴。你的意思是，他可能跟
贩卖这个的人有关系。你说的对，我就是在努力保全他。我接到了电话，卖药的人威胁我交出他办案的资料，还说把他的私生子给掀出来。我这才知道，他在外面为了养女人，跟卖药的人勾结在一起。如果这件事曝光了，不但他完了，我们的家也完了，他们警队的名誉也完了。所以你才把小三这件事拿出来闹？我没有闹到他们队里去，我只是想自己把那女人找出来。或许他也知道这件事。再说了，如果他们真要曝光这件事，还不如我先说出来，这是私德有亏，不算公事。但你有没有想过，有人在诬陷苏警官？如果你早点把这些东西交给刑警队的话，也许就会真相大白。我不敢冒这个险。这事是一半一半的。他把药随身携带着，没有上交警队。还有那个孩子，万一是真的，什么都完了。那器官捐赠的事你还有没有？如果他真的吃了这种药，他的器官就是有问题的，不能捐出去害人。但是你不能在没有协助的情况下自己查出来啊！那就让这个案子过去，他的同事会接手这个案子，他也会光荣牺牲，入土为安。我还听说，这个案子的源头可能在国外，要查获可能要等上好几年。如果真的到那个时候，我也不知道。拿走，拿走，拿走。干嘛？害怕？不想跟他一般见识。来吧，苏警官的资料。认输了？那就是爱情的力量。那是器官的力量。我跟你讲，文宇不完全是因为小三的事情才不签捐赠书的。那个卖药的卖家联系过他，说苏警官跟他们有合作，而且他还在苏警官的口袋里发现了那个特效药。第一，他是怕警队名誉受损；第二，他是担心苏警官真的做出了错事，所以小三的事情只是一个烟雾弹，他只是为了找出真正的卖药人是谁。我觉得查案这种事啊，就不应该给你们女孩，就应该交给我们男人。我可不想听老爷爷说这些男女平权的话，反正话我是带到了，资料我也带到了。辛苦了。哎，我看你的脸今天跟被霜打了的茄子似的，发生什么了？跟爷爷说说。没有，就是有点不开心。不开心啊？既然不开心，那不如我们……不是什么？看电影啊？你以为？你以为什么？没以为什么。哎，刚才他看了我一眼。他没有。他看了我，他真的看了。真的呀？他用余光看的。哎呀，这帮人简直都疯了，连警察都敢害。这个苏警官一直在负责公交车的案子，小鱼跟他挺熟的，说他正直又善良。你看惯了那么多生死，难得有这样的表情。为了别人的生死搭上了自己。他如果不做警察的话，别人的生死跟他又有什么关系呢？哎，等一下，私生子。12月7日在中央大学举办活动，苏家凡带疑似私生子男童参加活动。这警察有私生子？疑似吧。如果找到这个男孩，或许会有帮助的。在大学举办活动，大学里和校园的路段都有监控，我去查查。
什么呢？吓我一跳！我还是觉得有些事情不太对劲。什么不对劲？把笔给我。你看，苏家凡带着疑似私生子来参加活动，然后当天晚上就发生了车祸。然后文宇在取钱的时候发现账户有一笔巨款，而且同时发现她老公每个月都会给某账户打一笔钱。这个时候，文宇又收到了恐吓电话，是跟案子有关的。这几件事情加起来……陈蔚蓝、金小鱼，你们在干嘛？小蠢毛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和情敌做朋友。要是我活得跟你一样开心就好了。你们在干什么？可以给我看看吗？这写的什么呀？这说的是一个可怜的老婆在她老公发生车祸之后发生的事儿。车祸，发现账户有巨款，老公定期给别人汇款，疑似小三，还收到恐吓电话，得知老公涉嫌违法。哇，一个女人在老公出事之后得到这么多背后的秘密，会疯啊！是啊，会疯。据我所知啊，一些警察，例如缉毒警察，他们对于自己个人信息的保密是很严格的，因为害怕有犯罪分子报复。我知道了。假设苏家凡真的是渎职的话，那为什么这笔巨款会在死后打入他的账户？夫妻同伙？哎呀，你以为谁都像你那么仗义？假设真这么仗义的话，那为什么他们要给文宇打威胁电话，让他交出案情资料？他老婆为什么会有案件资料？他老婆也是警察吗？你看，傻子都知道这事儿不对。不是，你这是夸我呢还是骂我？重点是文宇他为什么会有这个案情资料？我觉得这个电话就像是在告诉文宇，你老公有小三一样。谁家犯罪分子这么无聊，还特地告诉他老婆还有小三儿，而且还打一笔巨款？用你的话来说，这犯罪分子家里有余粮吗？说出去都没人信。你一个外人看，你觉得这是什么样呢？我觉得这老婆就是在说谎呀。警察就是勾结了罪犯，他老婆怕被查出来，所以胡说八道。他说有人打电话恐吓他，谁听到了？没错，整件事情从头到尾只有账户的余额是清清楚楚存在的。文宇的话根本就没有依据，在外人看来就是苏家凡有问题。他们想栽赃苏家凡。有一个重要的信息就是案情资料，如果说苏家凡被怀疑的话，那他的办案公正力也会下降，所以他的案子也会交给别人办。这样的话，办案进度就会变得缓慢。老板，怎么了？看饿了？我告诉你啊，你不要对我的宠物有任何的想法。怎么了吧你？要不这样，你换个宠物，我送你一只羊驼。大可不必，你还是自己留着吧。资料，事情呢比我们想的要简单一点，但是也有可能更复杂。一瞬间，场景仿佛是很久以前。你的衣衫，风吹起，定格成画面，似曾相识，
认不出你细致容颜。你仍少年，我长发为剑。谁分辨梦是执念或者是谎言？过境迁风不破灭就是仙。此生分别